水组新居，房子重新修过了，以前来过一次，看一下吧。3个大门，两边对称的。中间的大门，南阳市泽，西楚家生，水组新居。左边那里看一下，后面有门可以过去。这里养了鸡呀。这边过来看一下，后面化台的位置，种了有菜。看看这里能不能过。哦，这里门锁了，关了。这里盖了一个新房子，这里门可以打开的，这里过去。
出来了。